那我们的兽医师也在下午1点48分的时候就观测到团团已经停止心跳，所以这一般来讲就是我们宣告团团已经离开我们的一个判断指标。11月19日下午，台北市立动物园召开新闻发布会，回应大熊猫团团因病去世的有关情况。大熊猫团团在11月19日凌晨1点5分、1点56分及3点54分连续3次癫痫发作。医疗照管团队虽为团团施打抗癫痫药物，但团团发作的症状仍间歇性的发生，直到早上7点3分，癫痫症状才暂歇。除今日凌晨，此前大熊猫团团也曾多次出现癫痫症状。它其实这几天以来，重新再开始出现癫痫症状。那一开始的时候，可能我们还觉得说用抗癫痫药物可以压制得住，可是大概我们就失望了，因为从今天凌晨重新再发作的癫痫，即使用了抗癫痫药物，都不见得能够有效的压制。根据 CT 及生理指数的研判，团团的病况已不可逆，即便想办法让他从做 CT 时的深度麻醉中醒来，也很难再有质量的进行自主生活。即使是麻醉以后要把它让他苏醒，可能对团团来讲都是极大的风险跟痛苦，所以我们今天仍然为他做了 CT， 还有其他的一些基础值的检查。那只是比对这些状况以后呢，确实他实在是要自主生活或者想要恢复都是不可能，所以我们虽然不愿意，可是仍然最后达成一个共识，就是让团团顺利的继续沉睡。台北市立动物园发言人曹先绍表示，大熊猫团团去世后，其遗体会被进行病理解剖，以深入分析病因，同时也会尽可能的保留骨骼皮毛制作标本，在条件允许的情况下，会采集保存团团的活体细胞。所有的动物过世，我们一定会做病理解剖，所以我想针对团团这个有历史印记的重要性的个体，我们会尽可能去保留它全部的皮毛还有骨骼。我们也正在讨论考虑是不是有机会能够做成所谓的生态荔枝标本。除了这个以外呢，我们当然有比较新的一个技术，就是所谓的活体细胞的保存。所谓的活体细胞大概涵盖的是精子、卵子、受精卵，甚至是体细胞、干细胞等等，现在也不是它的繁殖的高峰期。好，所以不是说我们想到就一定采得到，但是我们会去做努力。团团去世后，动物园初步讨论了后续的纪念活动，目前正在筹备中。这个部分是已经有初步的讨论，团团圆圆来到台湾，对于台湾民众，因为团团圆圆的来到，也能够至少生活上有一些慰藉。希望大家给我们一点时间，我们会整理团团从小到大等等的各种资讯，那能够让大家做一些回顾。